感恩大慈大悲观世音菩萨，感恩恩师卢俊宏台长。几年属什么？1968年属猴，眼睛看不见。是你还是谁啊？是他，我帮他代看的。68年啊？眼底视网膜破裂。是不是的？眼睛底呀。哎，对。不是全部看不见，能够有一点点的光。一层。一点点。看得见。对。对不对啦？对。这个你呢，听台长的话，你要许愿吃全素。台长今天可以帮你稍微治一下，让你看得更多一点。但是你不念经是没有办法的，听得懂吗？听得懂。你这个人呢，脾气很倔，对人很好，但是呢，你的心只要别人伤过你，你永远不会忘记，这是你的毛病，改不改？对。改不改？改。你改，现在台长帮你治一下，好吗？好。你感觉的眼睛很快就会热的啊，好吧？我会让你现在可以看见一丝一丝的，过一会儿会亮一点点，好吧？你把感觉告诉大家啊。OK。好，你现在把眼睛闭起来，好吗？好，慢慢睁开。现在眼睛热不热啊？眼睛热不热？有点热吗？清楚一点点啊。看见了吗？我告诉你，你要是吃全素，再念经，你会清楚2点点。然后你再放生，再许愿，清楚5点点。好不好？好。你看看对不对？长得漂漂亮亮的，眼睛看不见，多不好啊，对不对啊？对。要有信心，你相信不相信观世音菩萨能够帮你眼睛治好？知道。相信就好，对不对啊？相信。现在眼睛这里热不热啊？一点点热。一点热。它就是慢慢来的，像电热毯一样的，不会马上热的。知道。听得懂吗？听得懂。你好好听话了啊！我告诉你，你呢上辈子呢在天上是一个鸟，所以你呢应该是逃下来的，所以你的嗓子声音啊应该很好，讲话语言表达能力很多人都很愿意听的，对不对呀？对。对，而且你还会唱歌。你要是好好学唱歌，你的声音很好的，对不对呀？对。鸟嘞，大家要记住啊，不好好修不行，好好修什么都解决。我告诉你们，生癌症都不要怕，有观世音菩萨保佑，什么病都会好，相信了。相信。好吧。好。现在还会更亮一点点。请问师父他的功课怎么做？他功课每天大悲咒要念27遍，心经要念49遍，礼佛念5遍，你知道吗？他主要是在天上看了不该看的东西了，明白了吗？明白。他这个小鸟啊，飞呀飞呀飞呀，看的天上有些不该看的东西了，听得懂吗？所以让你现在看不见，你现在每天念5遍礼佛，说观世音菩萨，我忏悔我的过去，明白了吗？你看看你眼睛慢慢的看了，明年啊，你呀来的时候啊，我看你呀看见很多了。谢谢你啊，台长。好好听话啊。请问台长，他的小房子要念多少？他小房子要很多。
多少张啊他小房子你先给他要念800张。？800张。800张之后呢，再不断的800张之后会很明显的看得见的。那放生多少条鱼？放生要12000条鱼，好吧？你放心好了，这孩子挺乖的，啊，在家里你别看他眼睛看不清楚，但是他把东西啊整理得干干净净。因为我看他家里，你们家里很干净的，谢谢房子也挺大的。对。感恩大慈大悲观世音菩萨。你好好听话了，而且我告诉你，你们要相信观世音菩萨的慈悲，明白了吗？明白。因为有些事情呢，我因为看你跟佛很有缘分的，明白了吗？明白。因为我看你啊，跟佛真的很有缘分，希望你好好的修，你要相信你的眼睛一定能够看。我告诉你，最长时间是1年08个月，你保证看得见。啊，谢谢啊。好吧，人也漂亮了，开心了吧？对不对呀？你看现在眼睛又亮一点了吧？对，有。看见了吗？看见你清楚发光啊！看见台长身上发光，看见吗？我早就跟你们讲过了，你们不要担心，这个人间解决不了问题，只有菩萨能解决。谢谢观世音菩萨。感恩台长，他自己的业障自己背，不让师傅背。这小丫头挺乖的啊。请师傅再帮忙看一个亡人。好。刘继明，1996年亡。男的女的？男的。刘继明。继是什么继啊？纪念的纪，人民的民，文刀刘。什么时候死的？1996年。男的是吧？男的。哦，看见了，在阿修罗道。谢谢。我告诉你啊，我告诉你，个子长得蛮高的，这个脸相长得蛮庄严的，就是头发很少。对的。鼓掌。听得懂吗？谢谢台长，谢谢台长。这是你先生啊？不是，是我的父亲。啊，你父亲是吧？对。有点官相嘛，好像活着的时候好像还有点做领导的这种。是的，是的，有一点。谢谢师傅。哦，手很巧哎。师傅，谢谢师傅，是的。他说你活着的时候，你很不听话，尤其在感情上。是的。听得懂吗？是的，是的。他曾经说过我是个坏孩子，我在梦里，我不知道什么意思。其实他说你坏孩子，主要问题他不喜欢你这个老公了。你听得懂吗？这样的。你老公经常教唆你去骗他，这是他现在告诉我的。就你赶快给他多念点小房子。好的。好吧，我再讲一点你就知道了。你爸爸手巧的不得了，家里什么都会做。做也做的这些东西。就是的。家里啊什么都会做，修修补补什么都会。是的。明白了吗？是的。穿得很朴素。是的。谢谢师傅。穿老头衫，脖子圆的。是。好了。